我们这个议程还有两场，那这两场稍微比较特别，是我的安排是因为我们大部分都讨论前面都讨论资料库的事情，那我想说再往外跨一步，因为资料库不会单独存在，所以我们这两场是比较偏 DevOps 的东西，会往资料库往外跨一点，那大家也一起来讨论这些事情。好，那我把时间。哎，我们还有介绍。不好意思，容我介绍一下。我相信哦，对大家来讲，工程师呢做应该比说还简单。而我认识的黄体伟，他就是这样的人。那他的不害怕呢，跟认真呢，而且永远都把我们的客户当成第一位在做解决问题，然后再来，我换我打劫来这样服务呢。那我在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我也希望等一下他为大家介绍这 K8S 的一些爱恨情仇呢，也可以让你们感受到他的热情，也可以让你们从他身上学到很多哦。那就让我们来欢迎一下黄体伟，谢谢。好，大家下午好。那我今天要分享的主题是，我们把 database PostgreSQL 部署在 Kubernetes 上的一些容错的一些经验和修复的一些经验。那为什么会想要分享这个主题呢？主要是，一开始我在部署 database 在 Kubernetes 上的时候，之前有听说一个说法，就是，其实 database 是不适合部署在容器上面的。那为什么呢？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说法？主要原因是因为容器它是比较适合跑无状态的服务，像网页的前端或后端，它不管在运行的哪一个过程中，它只要不小心出错，只要重新 redeploy 或是重新执行，它其实就可以跑起来的。不过在 database 它不太一样，它是一个有状态的一个服务。可以想一下，我们一般 database 我们在运行的过程中，如果有一笔资料正在写入的过程中，我们的系统出现异常，那我们系统出现异常之后重启之后，那我们正在写入的这笔资料，那大概率可能是不会写入成功的。那甚至我们在写入过程中有可能造成我们的资料的损毁之类的，导致资料库没办法重启。那今天这个议程主要是想要跟大家就是分享在那个 database 在 Kubernetes 上的一些种种的一些就是踩坑的经验。先稍微介绍一下，那带大家看一下，这是我 outline。那主要会先就是介绍一下，就是我们 database 的使用的一些就是过程，有 V 一般一开始没有 VM 的时候，跟后面有 VM 跟 container 的时候。之后，我们将 database 容器化之后，我们可能会有出现很多的小的 database。那我们小的 database 要怎么去调度的一些议题，跟如果我们后面要将 database 部署在 K8S 上的时候，有哪些方式可以去做部署？还有 K8S 有哪些资源可以给，可以让 database 在 Kubernetes 上可以运行得更好？那还有我们。既然是系统嘛，我们跑在上面一定会有一些出现的错误的一些状况。那上面 Kubernetes 有提供怎样子的功能，让我们的 database 来先将一些运行出现的错误，把它降到比较低的情况。还有，如果真的很不幸的话，如果我们遇到像 database 损毁的情况下，那我们该怎么去处理？有做一个小小那个，这里有提供一些小小的经验。最后我会将 database 部署在 Kubernetes 上做一个 demo 这样。好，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黄体伟，那我是因为我现在在那个自测会担任那个 Kubernetes 架构还有维运的工程师。那目前主要正在就是我主要负责是我们部门内外 Kubernetes 相关的一些疑难杂症的部分。还有一些教育训练的部分。那目前我主要负责的是我们系统，我们有一个 IDaaS 2.0的系统，那我主要是针对它底层的系统做个重构跟优化的部分。那主要是为了要让这个系统它能更稳定，还有资源能更好的应用。那大家如果对 Kubernetes 有兴趣的话，可以找我讨论讨论。好，
那首先我们先进入主题，那个 database 的使用架构。那今天这一场就是带大家带入，就是用情境来带入那个使用情况的部分。好，那我们今天如果要使用一个 database 的话，我们已经有一台电脑了嘛？那我们在电脑上的情况下，我们就是直接装一个 PostgreSQL 上去，那我们的 AP 去连我们的 PostgreSQL 嘛。那当我们的 AP 的数量越多的时候，我们可能 A 专案我用这个 PostgreSQL， 那 B 专案我可能想要，不想要让它互相影响的话，那我们可能再建另外一个 PostgreSQL 在这台电脑上。那不过随着时间在使用的过程中，可能，那个 PostgreSQL 可能会互相干扰影响，所以我们可能会后续可能会将 PostgreSQL 部署在各台的电脑上。不过这样部署之后有一个缺点，就是，这样看起来就是，就是空那个你要使用的硬体资源就是比较多嘛。那后面我们有 VM 出现之后，我们将各个 PostgreSQL 原本部署在各台电脑上面，我们把它都部署在同一台电脑上面之后，我们起一台 VM， 来让各个 PostgreSQL 这样互相达到一个互相隔离。之后后面，那当后面 container 出现的时候，我们也是一样的做法，在同一台电脑上面起各个 PostgreSQL 的 container。啊，起播个那个各个 PostgreSQL 之后，它那个 container 跟 post 那个 VM 最大差别就是 VM 它的那个 OS， 它是每一个 VM 它都有一个 OS， 那 container 它是共用同一个 OS。那我们可以看这张图来比较一下，就是我们可以看得到那个 VM 这边它都在启动的时候，它都会有自己的一个 guest OS， 那之后我们 container 它是共用同一个 OS， 之后来去跑上面的 container。 那这样 container 的好处是它在启动的过程中它会比较快速啊，同时它使用的资源也会相对的较少，毕竟它共用同一个 OS 的相同的资源。好，那我们后续如果我们要将 database 把它放，使用在容器化的，把它容器化之后，我们要做哪些管理，还有调度的一些议题。首先，我这边先简单介绍一下什么是容器。那容器它其实是作业系统层的一种虚拟化，那可以把刚才那个想象成就是我一台电脑上面，它的，可以把容器想象成是电脑上面的应用程式。那我一个应用程式，它每个应用程式它都是共用同一个 OS， 之后它互相就是它可以达到互相就是互相独立的运行。那因为刚才它跟虚拟机最大的差别就是它本身不会再自己启动一个 OS。所以它在启动的过程中，它是相对较轻量，而且部署也相对容易。啊，同时它也在，它的隔离性也在 那个 Linux 的 kernel 那一层来做每个 container 的互相隔离。不过它这里有个缺点，就是我将 container 这个容器的服务安装在一台电脑上面。那它只能在这台电脑运作。不过大家有使用过微服务都知道，就是我使用微服务的话，那我要管理的容器一定是越来越多，就是小啊数量多。不过当数量越来越多的情况下，那我们在同一台电脑上要管理这么多容器的话，会蛮困扰的。那就会，久而久之就会像这张图一样，我们的容器会多到让，会多到同一台电脑没办法负担。那如果要如何管理这个 Kubernetes 的一些调度的问题，那这边介绍
这边介绍容器的那个调度的平台 Kubernetes， 刚有讲，不然讲出来，那 Kubernetes 它是，Kubernetes 它是一个管理容器的一个平台，那它能做到以下的这几项功能，像它可以透过它可以透过 YAML 的那个设定档的服务，将你写好的 YAML 直接部署。直接透过 YAML 档的部署，直接透过 YAML 档的设定，直接部署在 Kubernetes 上啊。如果你的 Kubernetes 的容积过大的话，你也可以同时将你写好的 YAML， 像你的服务可能有几十个、几百个，你可以透过 apply 的方，Kubernetes apply 的方式部署的方式，直接将这几十个、几百个服务直接部署上去。那还有，当你的资源不足的情况下，譬如说你可能一开始重启只有十个节点，那当空间或是 CPU memory 的资源不够的话，你可以透过加节点方式，它可以随意的增加节点，或是你今天的资源都有剩，那你可以用移除的方式把资源的扩展或者是缩小。那同时它也有提供自我修复的功能，它里面有一个资源是 deployment， 它会去侦测那个服务里面是有出错，那如果有出错的话，它就会自动帮这个服务重启，那达到一个自我修复的机制这样。那刚才有提到有几个 Kubernetes 的特点，不过调度的任务当然不会只有那么多，会像以下这边看到这么多，像有排程啊、部署，或者是设定等，或者是服务的服务可不可用，或是安全网路网路监控，或者是储存等这么多。那刚才只是先介绍一部分的功能这样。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 Kubernetes 是如何达到我们刚才有提到说它是如何解决这么多的一个调度的问题。那它这边Kubernetes 它主要是一个主从式的一个架构，它会有一个 master node 和一个 worker node。那 worker node 这边就是会接收 master node 它那边派过来的任务，之后在 worker node 这边来执行，来执行 pod。那 pod 就是pod 就是 Kubernetes 里面最小的一个运作单位。那一个 pod 里面可能会有多个容器，这样。那我们先介绍那个，那 master node 它主要是在管理整个重启它的各种状况，它会透过那个 API server 来去对各个节点去做派发任务的部分。那它派发的任务，它就会透过那个 schedule。这边的排程来将各个任务去决定好，它到底要派到哪边去。那这边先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好，那我们接下来要把 database 部署在那个 Kubernetes 上的话，那我们可以想一下，那我们 database 它需要什么？它在 Kubernetes 上需要什么？最主要它 database 嘛，它一定是需要一个储存资料的地方。那而且不能因为 Kubernetes 的修复机制，重启后，那个它原本已经储存的资料就消失了，所以它需要有个永久性储存资料的一个地方。那同时资料库它是有状态的，那不能因为，不能因为我一个错误，或者是我新增一个节点啊，那新的节点它挂载空间跟之前的挂载空间就不一样，所以我需要一个稳来把我的服务稳定的一个资源。好，刚才提到那个资料库有两个需要的东西，那 Kubernetes 针对于储存资料的部分的话，它主要是透过它有一个资源叫 PV。那什么是 PV 呢 ？PV 它可以在 Kubernetes 上将外部的那个储存的资源，把它做一个连接。那像外部，譬如说你有 GCP 的 Vuln， 或者是 NFS， 或者是 Safe 的一些资源。
那我们 database 运作的话，会运作在那个 pod 上，那 pod 就会透过中间的这个 PVC 将空间挂载起来。那我们可以把 PVC 想象成什么呢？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我们那个一般在使用那个 NFS， 我挂载到我们电脑的时候，我们不是会用 mount 的动作，我们可以把 PVC 想象成是一个那个挂载的一个一个对应啊，将这边的空间挂载到这个 pod 上面。好，那 stateful 的话 ，stateful 我们这边可以确保说。stateful 这边可以确保说每一个 pod 它上面，它如果在做database 的 cluster 的时候，它每个 pod 它都可以确保它有独立拥有自己一个独立的一个挂载的空间。好，那接下来进入说，那我们要我刚才有介绍那个我们要部署的一些对应到 Kubernetes 相对的一些资源，那我们要讲如何将这些资源部署在 Kubernetes 上呢？以下这三个是比较常见的部署方式。第一个是 YAML， YAML 会我们会有一些那个就是有一些设定档啊，透过那些设定档，譬如刚才的 stateful set 或者是 PV 或者是如果我们要把服务对出去的话，会 service 或 ingress 之类的等等的很多的需要部署的资源。那第二个是 hand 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那个安装、那个 Kubernetes 的服务的管理套件，那可以把它想象成是 Ubuntu 的 APT， 这样子的一个工具。那 Classmy 它像是一个 YAML 档的一个延伸，它可以针对原先的 YAML 去额外再新增一些新的设定项去，像譬如说我们的可能设定的 YAML 可能都是一致的，不过会随着不同的环境会将不同环境的一些参数加进去。那带大家先看一下 YAML 大概会是这个样子。那像我们刚才有提到的那个 stateful set， 它会指定说，Kubernetes 要用哪一版的 API， 它的资源的它是什么样的资源，之后它的名称是什么，之后还有它使用的 image 是什么，它的那些环境变数是什么，还有它需要的挂载空间是什么，譬如像这样，这样就是一个那个部署资源的一份 YAML， 那我们部署的那个资源可能很多个，那每一个都会像这样需要一个设定的 YAML， 那这样还挺麻烦的。那如果像 hand 的话 ，hand 它就譬如说刚才就它像是一个 Kubernetes 的一个套件的管理工具嘛，那它的安装方式也非常简单，它就譬如像hand install 之后就可以将服务把它部署在上面。那接下来介绍 Classmy， 那今天的 demo 主要会以 Classmy 来做一个 demo。那 Classmy 刚才有提到，它可以针对原本的那个原始的 YAML 来做一些添加的动作。那这个功能在 Kubernetes 1.14 就已经支援了，那现在已经是 1.25 了。那还有它的安装方式也非常简单，是Kubernetes apply -k， 这样就可以去做一个部署。那举一个例子，就是像我们旁边有两个资源的 YAML， 那我们如果不想要动这些 YAML 的话，我们可以透过 Classmy 这边设定说，譬如说我想要加一个标签app 点 my work 之类的东西，那我们在部署的时候，我们这旁边的这两个资源都会帮我们加上这个标签来。那不同的环境可能有不同的标签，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来做一个改变。那它部署的情况就会，这边做一个 Classmy 部署的一个展示。那 Classmy 透过这个方式，它可以就可以同时将我们譬如我们这里有要对 database 有一个监控的一个服务要去做部署的情况下，那我们这里
也会对服务有一些身份的一些资源要建立上去啊，之后还有一些设定档要建立上去，跟我们要监控的一些服务，像普罗米修斯或是 Alert Manager， 最后做还有我们的那个视觉化的Grafana要建上去的话，会像是这样把透过 Customize 的方式把这些服务直接设定上去。那接下来介绍 Operator， 那什么是 Operator 呢？Operator 可以想象它是，它这边定义是说它是 Kubernetes 的一个自定义的一个控制容器，控制器哦，这样讲实在是太模糊了。那我可以举一个例子，譬如说 Kubernetes 一开始它是没有 deployment 这个元件的。那，刚刚有提到什么是 deployment 就是会针对服务如果有异常或挂掉的情况下，它就会把它重启。那像 operator。像 deployment 这个就是后来因为太多人用 Kubernetes， 就把它纳入为那个它后来系统直接预设提供的。那像我们的服务百百种，每个服务可能都有一些自定义需要的一些功能。那像不外乎都是针对一些部署或监控，或是额外的一些各自服务的一些自定义的一些功能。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像我们刚才举的例子，我们制定一个服务那个 operator， 啊之后 operator 去，这个 operator 等于相当于是我们 Kubernetes 的一个额外的延伸的一个功能，来去对我们自己的服务来做一个监控或是一个部署的一个工具。那等一下 demo 会使用那个 PostgreSQL 的 operator， 那它主要会有几个作用，就是它会帮我们协助我们去建立一个 database 啊，之后帮我们去管理 database 的那些空间，像 PV 或 PVC， 或是针对 database 的一些监控，还有帮助我们 database 有高可用的一个服务，提供高可用的一个服务。甚至对 database 有备份还有还原的一个功能。好，那最后介绍一下就是 database 在 Kubernetes 上的一些容错的好处，跟遇到一些问题的时候怎么修复。那 database 的容错的话，因为它有以上，就是有像 deployment 或 stateful set 遇到 database 有异常的情况下，它会去协助 database 做一个重启的机制。所以在 database 有异常的情况下，它可以它可以重启之后来减少那个 database 的故障时间。那甚至在 database 如果重启之后还是没有办法运行的情况下，我们可以提早发现，透过我们的 database 的监控，的有一些监控的机制来提早发现 database 是有异常，来提高这个 database 服务的稳定性。之后还有刚才提到，我们刚才可以透过自定义的一些database 的 operator 来去简化我们维护 database 的一个管理。之后 ，database 在 Kubernetes 上不免会遇到一些，就是因为在容器上，因为在 Kubernetes 上可能因为搬移还是 OS 的一些重启的情况下 ，database 可能会比较长，就是重启。那这个例子是我们之前系统有遇到，就是 database 因为在重复的那个开启的过程中有遇到这样的状况。那我们后来是有看到那个官方有一个工具可以对这个问题做修复。那这边就先抛，就举一个小小的例子。那如果我们的还原没办法，那个资料没办法还原或没办法修复的情况下的话，我们可以透过之前有备份一些备份机制来做一个资料还原的动作。举例来说，像官方那个
PostgreSQL 官方提供的一些 PG dump 或 PG restore， 或是 Kubernetes 它也有提供 Varden 的 snapshot， 或者是我们部署，或者是我们部署 Kubernetes 的 VM 上面有提供 disk 的 snapshot 的部分，都可以做一个还原的动作。那后续最后我们来做一个 demo。那我这边 demo 主要会这边会去部署一个 PostgreSQL 的 operator， 之后利用这个 PostgreSQL 的 operator 把 PostgreSQL 的 cluster 建立起来，之后后面会再去建立一个 application 去连这个 PostgreSQL， 最后我还建立一个 monitor 的一些服务去来监控这个 PostgreSQL 的 cluster。 那以下 demo 的是由这个 GitHub， 那个 open source 的 GitHub 来做一个 demo 的部分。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那我这边 demo 的实作环境，它是一台远端机，它是Ubuntu 20.04，之后在上面装了一个1.25 的 Kubernetes， 我是用 RKE2 来去实作的。那等一下的 operator， PostgreSQL operator 会用这个 open source 来做一个实作。那大家如果好奇想要安装看看，它也有官方的文件，这边可以透过以下的那个指令来快速的安装。好。那接下来我们先把这个 open source 的范例先 clone 下来，之后我们第一步骤先去用 class my 的方式先把 PostgreSQL 的 operator 都先建立起来。好，那像我们中间有看到一些 class my resource define 的一些，就是它自定义的一些控制器。那当我们部署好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 operator 它需要的服务是不是有起来。我们这里可以透过刚才那个看到那个 pod 有 running 的状态。好，那 operator 起来之后，我们接下来去建立那个 PostgreSQL 的一个重启，那我们一样可以透过 apply 减 k 之后，我们到我们对应的 post customize 的服务，之后将我们的 PostgreSQL 重启建立起来。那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 PostgreSQL 重启，还在启动中，这里 ready 的部分还有一个还没有跑起来。那这里看起来已经跑起来，那我这边已经有先这个环境已经有先准备一个 launcher 的环境来去做，这样比较有一个视觉的画面，这样比较好去做一个观察。这样好，看起来我们的服务还有一些相对的资源都已经有建立起来了。那它需要的一些挂载的资源也有建立起来了。好，那接下来我们会去建立一个 application 去连接我们这个 DB。那我们建立的这个 application 是 Keycloak， 那 Keycloak 是做一个 SSO 的一个服务。那等一下有兴趣的话，可以听下一场的议程。那我们这里建立 Keycloak， 我们去需要刚才的一些需要刚才的一些它的一些账密啊，一些连接的位置啊，我们可以透过我们刚才已经建起来的 database 的环境去做连接的动作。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先往后拉。
我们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 KeyClark 服务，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 KeyClark 服务已经有跑起来了。那接下来我们去做一个连线看看的动作。好，那我们这里是透过 Pro4Wall 将 Kubernetes 里面的 service 的服务对应到我们那台主机上面的对应的服务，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台主机的这个 IP 来去连到我们的，我们刚才建立起来的这个 KeyClark 的服务。确定可以做登录来做一个验证。好，那接下来我们最后是要做对这个 database 做一个监控的一些服务。那我们这里刚才有展示是用那个 customize 的动作将相对应的服务都建立起来。好，那我们后续一样是用 pull forward 的方式将我们要看的 Grafana 服务。好，我们这国发的服务是3000 PO， 那我们在这边，那我们这边就可以透过这个国发对应出来的3000 PO。去连到我们国发那。好，那我们国发那这边就有一些那个 Postgres 的一些监控的一些图表的一个 dashboard 可以去做一个展示，这样。那好。那以上是我的 demo， 之后，这一场的以上是这一场议程的那个分享，对。有。请教一下，就是Kubernetes Postgres DB run 在。K8S 上面，然后它在性能调校上面的话，跟一般的实体机有没有什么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有没有什么一些诀窍可以分享一下？谢谢。性能的部分，Postgres SQL 它会主要是在我们一般性能的部分的话，当然是实体机会是最好的嘛，因为中间没有一些虚拟化的一些隔层。是，要怎么 tuning 的话，那个我们用一些那个plan 的那些事情嘛 ，SQL 的 index 要建立那些大概都没有什么改变。那唯一的差别就是说，如果我这一个 application 太过于 busy 的情况之下，就是你的 IO 跟 DB 的互动很
很高度的话，那其实我就想要知道说，对，怎样叫做？哦，OK， 好。其实我现在可能还没有办法跟您，因为我们也在有这个题目在 study， 哦，还没有一个结论出来。不过可以先跟大家分享说，当我的一个应用系统，我的那个高峰期呀，哈，就是我的那个 concurrent user， 用 DB 的话，不会那种超过什么二三十个以上的那样的情况之下，我们觉得它比较不会出问题，哎，大概是这样的概念。可是不是绝对啊，这是我们现在经验而已，哎，是。不好意思，我想问一下，因为刚刚讲到在 KY 上面，你建 stateful set 嘛，你会建多重。那我好奇是说，这样子，假如你建一个 cluster， 假如三个好了，你都配一个 PV 的话，那你的资料是怎么同步的？对，是怎么建这个 cluster？ 对，主要建那个 database 的重启的话，会以那个，它就一个节点是主要是做 write， 那其他的节点会做 read 的动作。那对，它会主要以这种方式来做重启那个。所以它的 handchart 是可以这样做的，有可以，是有这样的那个，就它有一个配置是可以设定 ，OK， 所以它的流程就是一个是，所以它只有一个可以 write 这样子，对对对 ，OK， 好了解。不然它那个在同步，对嘛？因为通常 DB 通常都是不太能，就是它资料同步通常是个问题嘛。那 KBase 上面就是它 PV 如果都分开的话，那一定会有办法要有方式可以解决。所以意思就是说，只有一个是写，另外两个是会同步它的资讯嘛？是这样吗？对，所以只会有一个收流量。一个，不会，他如果写的流量会是有一个去收流量嘛，就是我写的流量就会集中在那个 part 上。譬如说我有，我把，譬如说我建三个节点好了，那我一个节点就是专门去，就是收流量的那流，那个节点就专门是写的那个流量，那其他的节点就会去负责去 read 的流量。那其他两个节点他不负责收流量，还是他收流量会 pass 给？只写那个，这个就要看那个我们 HA 的那边的设定。不过主要会 HA 不就是 Postgres 上面的机制吗？还是不是？啊，对啊，应该它应该是 Postgres 上面有一个，因为我不是 Postgres 专家，我是研究 KBS 的。那我最近有遇到这个问题，就是说，Postgres 怎么在上面要就做高可用这样子，对不对？所以我的疑问是这样，那您刚刚讲的我可以理解，就是一个只写嘛，那其他的去 reference 它，就是我是可以理解这样子，所以解法是这样嘛，对吧？您刚刚的解释是这样，是吗？对，我的解法。好好好，了解，谢谢。不好意思，我想问一下说，在 K8S 上跑 Postgres 的话，建议会是以CPU 为主，还是说会以 IO 就是 memory storage 快速的为主，就是你们考量的因素。就比如说同样的经费，你们会考虑建设一个多扣的 server， 还是说尽量把 RAM 跟 memory 都加满加快？那以上是我的问题，谢谢。我们在实作过程中常常遇到的是，那个可能 I/O 不够快，导致在写的过程中，可能有一些资料不同步的议题，或者是我们在那个 database 在重启的过程中，可能有一些 memory 它还没有写那个完整写下来的时候，遇到一些就是 database 死掉一些问题，所以还是会建议就是以 memory 还有 I/O disk 为主这样。喂，你好，不好意思，我想要请教刚刚在那个 troubleshooting 那个页面分享的部分，就是那个你这边使用了 PG reset WAL 这个指令的那部分。那个在我这边个人经验遇到，应该是说那个 DB 其实 primary 是启动不起来。那请，因为你像现在这个是 dark run 直接去执行嘛，那想请教的是说是这个也会发生在你这样部署在 K8S operator 的状况上吗？那另外的话就是，像这种时候，其实 DB 应该算是终止服务的状态。那像 K8S，
它有没有遇到这个情形，现在这个 error 的时候，它有没有自动切换到那个 standby 去把 promote 起来？对，就是高可用性嘛。嗯，谢谢。两个小问题。像我们遇到这个问题，之前是我们 DB 在重启的时候有，就是我们部署的时候是还没有直接遇到这个问题啊，是我们后续在服务在重启的过程中的时候有遇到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不过那时候我们还没有用那个 stateful set 的部分，我是直接用 deployment， 所以它当这个 data 当 Postgres 它遇到问题的话，在重启它就因为里面的资料可能有，在重启 database 里面的有一些资料可能有一些问题，它导致它没办法重启。那后来是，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找到这个解法，就是能去解这个问题。对对对。因为这个问题在后来部署 KBase 用 Chrome 去 data operator 部署之后就没再遇过吗？还是其实还是有遇过？因为这其实通常我这边的理解是它要有触发 failover 机制啊，就是你的，因为我们毕竟 K8S 都部署了一个 rewrite， 然后多个那个 reonly 嘛，那些 reonly 我会预期它应该要某一个来起来顶替这样子，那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样的机制，或者是说就是这个状况得去排解才能够把重启再恢复。还是其实这个问题并没有发生过。哦。哦，所以现在，所以这个情境是还没有用 K8S operator 的时候，是用 deployment。现在连用 operator 也还是会遇到吗？哦。哦。那比如说像这个样子，通常你们 log 是怎么看到的？因为其实 K8S 像刚刚去查那些 kubectl， 那。其实你不会直接看到 log 啦，这样的 log 其实都是 DB log、application log。哦，我们这个 log 是直接在那个 PostgreSQL 的那个 pod， 我用看用 Kube log 的方式去看到它有这样的、oh, okay, okay. 出现这样的一个错误。谢谢。对。哦，就 retry loop 这样 ，OK， 谢谢。